位在韩国首尔200公里外的乐天集团新州高尔夫球场将作为部署萨德的地点。消息一出，大陆官方强烈抗议，乐天集团在大陆的事业体也随即出事。北京乐天超市涉嫌广告不实，违规被罚4.4万人民币。吉林更有民众高举布条抗议，要乐天滚出中国。外国企业在华经营，必须要依法合规。最后，我还想再说一句：外国企业在华经营成功与否，最终要由中国的市场和中国的消费者来决定。作为韩国第五大企业，1994年乐天集团进军大陆市场，横跨食品、零售、旅游、金融，累计投资超过600亿人民币。2016年光是营业额就超过195亿人民币。不过现在乐天集团因为卷入萨德问题，在大陆的企业遭到查税，位在沈阳数10亿美元的主题乐园新建案也因为消防安全疑虑暂停了。大陆反韩情势越来越烈。为了抵制萨德系统，禁韩令影响娱乐产业，现在制裁乐天。大陆网友更扬言全面抵制一切有关韩国的企业，三星、LG 还有知名的辛拉面等等，很有可能成为下一波受到影响的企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